怎么还没坐月就要生了？啊！我已经施了针，孩子有可能随时回老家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们这些男人先出去啊，都快打热水去啊！快去！快去！苏老爷，我们也到外面去吧。啊，对，这有我呢。来。好，来，坐。好。放心吧，虽然不足月，但脉象平稳，不会有事的。香莹的身子骨还行，经过这一段时间的调理，已经好多了。吃饭也香，精神也好。你说什么？香莹她前段时间生病了？啊，她刚刚来的时候很不习惯，受了一点苦。不过现在好了，又有孩子了，以后啊，生活就更有目标了。我本来以为你是个脑满肠肥、只看重钱的人。你要是那种人，我还好说话。放心吧，我已经认了香莹做了妹子，我也警告过曲德胜，以后不要随便欺负香莹。曲德胜会欺负香莹？他那么大费周章地要了她，难道？曲德胜说，香莹是你欠他的债，不是吗？我很好奇，你怎么把亲生的女儿当成商品，嫁给曲德胜那样的人呢？我没有把香莹嫁给他，他是骗的。我和香莹都被他骗了。被骗？来，喝一个啊！喝一个，喝一口吧。我告诉你们，老子今天特别的高兴。适合来点。我有一种预感，我们要发了啊！发了之后，都有你们的好处。啊！谢谢大哥，大哥，谢谢大哥，来，大哥，干了啊！你要把香莹带回去。不瞒你说，这个女儿从小我就没有好好的照顾过她，让她风餐露宿，吃了太多的苦。我想在这有生之年，我一定要好好的补偿她。天下父母心，这是人之常情。可是你让香莹跟你回去，她的孩子怎么办？香莹的孩子就是我的孙子，我当然要把孙子一起带走。请容我纠正你一点，他是你的外孙，曲家的香火，你要把他带走，曲德胜能同意吗？这我早就想过了，如果他不同意的话，就把孩子留给他，留给曲德胜。香莹就得母子分离，我想香莹也不会答应的。难道香莹这一生就要这么错到底吗？这是不可以的，这个错代价太大了。她是我的女儿，是我苏修文在这世上唯一的亲骨肉。我不会让这个错误再继续下去了。香莹眼下还在里面生孩子，这孩子还没有生下来呢，你这做爹的就已经打算让他们骨肉分离了。香莹的事，他都跟我说了。依我看，他这前半生受人摆布，你既然心疼他，何不尊重他？要走要留，让香莹自己做决定。顶原顶替的那个人呢，名字叫于祥生，你记住了？于祥生。没有。
请问你有没有见过这个人？我好像在哪儿见过，有点想不起来了。请问你见过他吗？放手！哎，你这照片上的人是谁呀？是不是你相好的？啊，给我看看吧。哎呀，我哥们儿多，说不定我认识他呢。就给我看一眼吧。啊，好，那你先把你的手放在后面吧。好，我把手放在后面。如霜，我来帮忙。哦，哎，我还没看呢，小宝贝儿。来，慢点，慢点啊！使点劲儿。来，过来，这个还有箱子。来，帮我。慢点，搭把手。我们来吧。小心啊！小心脚下。小心点啊！你想要什么？好渴。好，马上来。什么？你还要什么？啊？哎，向阳，用力，别害怕啊，用力，用力呀，就快出来了啊！我看看啊，孩子就快出来了啊！来，用力，使劲儿，向阳使劲儿啊！向阳，你不使劲的话，孩子出不来的啊！用力，使点劲儿！使劲儿啊！用力啊！就快好了。行了，是个带把的，母子平安。哦，湘云，哎，躺着别动啊！来，我看看。哎呀，你感觉怎么样啊？我很好，爹，是你把我送过来的吧？谢谢。哎呦，跟爹还谢什么呀？你好好休息啊。老爷子，您不看看您的外孙，长得多可爱呀，真像个娘。好啊，相爷懒，相娘勤，好兆头啊！苏老板，恭喜啊，你当老爷了。我当叔叔了，你给我抱抱，你给我抱抱！小心别抱，你别伤着孩子。好漂亮，好潇洒的，你给我。这像娘呢，就会像外公。老爷子，您真的不想看看您的外孙吗？看看吧。大人的事与你何干呢？哎，地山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有话就说，拿腔拿调的干什么？
我这不是怕别人听见吗？我想了一路，我觉得香莹啊太可怜了。如果他爹要带他回去，现在是最好的时机，我们得帮他爹一把。你有没有搞错呀？哪儿错了？这女人拼了老命生孩子，那个混蛋到现在都不来看一眼，什么玩意儿嘛！哎，就算他来了，你也有办法治他，顺水推舟，早点让香莹跟他爹回去。就你会盘算，香莹走了，娃儿怎么办？给娃找个奶妈多容易啊！那之后呢？是不是再给娃儿找后妈呀？我这不是多管闲事儿，我是行侠仗义。以前香莹啊，觉得他爹不理他，现在他爹来接他了，他当然得回去了，让他离开曲德胜，可以脱离苦海。亏你还是个过来人，香莹脱离苦海，这娃就掉进苦海了。再说，宁拆十座庙，不拆一门婚，这话你该听说过吧？别自以为是。我警告你，也提醒你，这是人家的家务事，少管。我们得尊重香莹，等她决定了再说。徐德胜在祥瑞斋这么多年，心思窝藏了那么久，我都没发现。你说这种人有多可怕？你还敢把一生的幸福寄托在他这样的人身上？香莹啊，你可以生爹的气，但是不必拿自己的一生来赌气啊。爹，没有了定远，我的心早就跟着死了。不管我在哪里，都是一样过日子。可是我现在已经有孩子了，这里已经是我的家了。家，就因为这些年，我欠你娘一个家，所以我才急着要给你安排。那些都已经过去了，不必再提。香莹啊，你娘还活着。爹，你在说什么？之前你告诉我定远还活着，现在你又跟我说我娘还活着，你不会是在跟我开玩笑吧？我没有跟你开玩笑，我没有告诉你，那是因为我见到他之后，他又不见了，所以我怕找不到他，让你担心。我想等找到他以后再跟你说。是真的吗？这是生死大事，我怎么会骗你呢？那你在哪里见到他的？说来话长啊，香莹啊，其实你也见过他。他常去大宅子讨东西吃，他神志不清，说话颠三倒四，而且家里的下人也没有认识他的。他去过大宅子，难道他是疯娘？下人们还说，你给他送过被子，还送过吃的。来，别着急，给，来，她真的是我娘。这么多年，他到处流浪，变化很大，你当然不认识他。小的时候，姥姥跟我说过，她疯了，总是不让我靠近她。后来，那就再也没有回过家。我对她的印象一天比一天模糊。我
我怎么会忘了？我还有个疯娘呢。我遇见她的时候，我怎么会忘记呢？香英啊，这也不怪你，我们都以为他已经过世了，所以即使是他人站在你的面前，你也不会和你娘连在一起啊。不，是我不好，是我太傻，是我错过了和娘团聚的好机会。其实你娘也一直牵挂着你呀，想跟你团圆。我把她按着在斋堂的时候，只要我跟她说起你，她就念叨你，还逼着我要我带她一起来找你。但是啊，她对你的印象只是停留在5、6岁的时候，即使见到了你，她也不认得了。爹，我求你答应我，照顾好娘。娘这一辈子过的苦，比我苦啊！爹明白，我会的，香英啊。就算我散尽家财，也一定要找到他。你放心吧。哎，这都是爹的罪过。爹一再说，对不起你，对不起你娘。爹的话句句是实话。爹要补偿你，要补偿你娘。爹已经和婉仪闹翻了。香英啊，你跟我一起走吧，啊，我们去找你娘。你呢，带着孩子，我们一家4口住在一块儿。要是鼎元回来，我们一家就可以团聚了，就可以过上幸福、安稳的日子了，啊，好吧？爹，你那一家团圆，这玩意儿是举家血脉，是德胜的骨肉啊！你们团圆了，那我们怎么办呀？要走啊，你自己走吧。孙子，坚决不能让你们带走。香英是我的老婆，她不能走。嫂子，我跟我娘说了，我当叔叔了。大娘，孩子给我抱着吧。哎，你别吓着孩子。来。大官，你去盯着板，别让人给抱走了。我先出去了。香英啊，你现在已经是我的老婆了，而且我们又有了孩子，你不能跟你爹走啊！以后我会对你好的，这儿啊就是你的家。你不要再胡说了。你闻闻你身上那股猫骚味儿，啊！为了生这个孩子，我女儿差点连命都没有了。你还有心情在外面饮酒作乐？你有什么资格做香盈的丈夫啊？没资格？那孩子都生出来了，还是我们没资格呀？哎呀，我说大老爷啊，您是大老板，是大老爷，您看不起我们这些小门小户。可是我们娶了你女儿，我们可是合了八字，对了冲煞啊，散了喜帖，摆了喜酒，那昭告所有的亲朋好友都来参加了，对不对？这些都是应你女儿的要求才办的，哎，她可以作证啊。没有我的同意，那也是私婚。更别提香盈是怎么被这个畜生给骗来的。你不会不知道吧？老爷，你不要叫我。你还有脸说这是我女儿的家？你来这儿都干了些什么好事啊？回来以后就占了人家的地盘，霸了人家的生意，耍狠耍横，算什么营生？那是我赚钱的买卖呀，我得养家糊口啊。什么买卖？压根就是歪门邪道！你还说你没钱养家糊口？我问你，那你从祥瑞斋偷来的5、6千块大洋，还有1箱宝贝都哪儿去了呀？啊！你
这种人只会坑蒙拐骗，你还会干什么？你不要以为别人都欠你的。你在祥瑞斋那么多年了，你都学会了些什么呀？啊，不占钱柜，你就什么都不学了吗？人家比你年纪小的都已经当上了雕刻师傅，而你呢，哼，只想着一步登天，你还会什么呀？啊，你没本事，你怪谁呀你？哎呀，行了，亲家公，我就是看不起他。他是我儿子，他是个坏孩子，你可以教训他。可再怎么说，他是你的半子，是你的女婿，这一点你不能不承认吧？什么半子，什么女婿，他不配，我永远不会承认这层关系。哼，湘莹住到我们家快1年了吧，比跟你住的时间长吧？啊，你让她回去，她回哪儿去啊？回她姨娘家，她姨娘家欢迎吗？啊，要是欢迎，她怎么到我们家来了？这个你倒是给我这个乡下婆子解释解释。这跟你没关系，我们自己会打算。住外边，我都听你说了。哎呦，这你挡得住你家那个河东狮子吗？啊，谁知道他哪天不高兴，又要把湘莹嫁出去。哼，当然了，嫁个好人家还算可以。万一给卖到了烟花柳巷去，还不如住在我们家。哼，你不必吓唬湘莹，湘莹是我的女儿。我告诉你，就算我拼了这条老命，也绝不会再让她受人家的欺负。倒是你，如果硬要把这个孩子给留下来，得好好管教，别让这小子也像这个畜生一样。爹，老爷，别劝他，他对我们曲家的羞辱还不够吗？啊！要是瞧不起我们，你滚！有什么了不起？啊！闹够了没有？把我这当什么地方？这么大呼小叫！湘莹刚刚过了鬼门关，你们就不能让她？你们就不能饶了她吗？这事跟你没关系，不用你管。你错了，苏老板。他们母子的去留，那得由湘莹来做决定。谁都没有资格问，更没有资格管。你自己说，是走是留，清清楚楚地告诉我，也告诉他们。湘莹，湘莹，小天使，小宝贝儿，大半夜的不睡，你来干什么？说得好，说得妙，半夜不睡觉，你说该干什么好？好，你再不回去在这无事生非，我就叫护士长来，看他怎么整治你。哎呀，你想多了，我是真心要帮你，哎，我是想来看看那个照片，看看我能不能帮你。不必麻烦你了。哎呀，我是真的想帮你。哎，我虽然不知道你要找的那个人是谁，可是我敢肯定，他一定没有病急，要么就是被部队打散了，要么就是被俘虏了，要不就死了，不然他不会不跟你联络，对不对？哎呀，这些情况我都碰到过，或许我真的可以帮你呢。就看一眼照片嘛，我又不会抢了你的。我把照片放在这里，你看完就放下了。余祥生，就说你没见过吗？你赶紧放下来，然后回去睡觉吧。哎，他是不是叫余祥生？
叫于祥生？他是不是在天津祥什么斋当头柜啊？是，你认识他吗？嗯，你真的认识他？你不要哄我。没有啊。那他现在在哪里？他中枪了，在我受伤的时候，我亲眼看到他倒下的。他死了。啊，这个我不敢说，但是我中枪的时候，他真的中枪了，或许是掉到山沟里去了，有可能是掉进湖里去了。但是是生是死，我真的不敢说。不可能的。你怎么了？不可能的。你瞎说。怎么了？你瞎说！啊，小天使，小宝贝儿。哎呀！丁原，丁来了！快！嫂子，快进来，快点！嫂子，来，快！嫂子，与其责怪他人，勿宁为父一人承担。为父非但毁了乳母，伤了我儿，如今甚且祸延3代，父之罪过大矣。汝既选择留下，父尊重之。仅留下为父亲手雕刻之翡翠珠宝数件，作为孙儿之贺礼。耻之以字治君子，痛之以字治小人。父不期待取得圣成君子，但送他4句话：酒不可骂作，色不可伤身，财不可昧心，气不可越离。酒色财气适可而止，愿他好自为之。哎，老大，什么事儿？对面那瞎子又来了，还来？啊！走，好。人给你带来了。这位大哥，不知有何吩咐？走，上茶。哎，大哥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
他们两个是老千，在厂子里还销了我们一大票呢。啊不，我们只是路过贵宝地，一时兴起就玩了几把。手气好，赢了一点。你们不用害怕啊，坐，啊，喝茶。请问二位怎么称呼啊？我们俩都姓武，武功的武。大哥您叫我小武就成，瞎子是我堂兄。啊，二位是练家子，会武功？不是，武那只是姓氏而已，我们都是寻常百姓。练家子未必就会练武功啊！啊？我听说江湖上素有金皮礼卦、烽火除妖这外八门啊，有的人练赌技、习签术，甚至有人会听音辨色的能耐。不知二位学的是哪一门啊？那都是江湖传闻，当不得真的。是吗？好功夫，真是好功夫啊！听音辨位，从容不迫，气定神闲，深藏不露，不愧是眼盲心不盲的听色高手啊！不，我们真的只是手气好。大哥，你要是觉得我俩赢得多的话，我们也如数奉还。哎，你这话我可就不愿听了啊！我也没让你们还钱呢。你们既然又没诈赌，凭自己的本事赢的钱，尽管带走。不知道这位大哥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，就是想跟你们交个朋友。只要你们承认你们有听色的本事，我曲某绝不为难你们啊！真人面前不说假话，老瞎子认栽。不错，我是外八门出身，练过那么几天听风辨色的功夫，不过功底不深，只能听出大小，而听不出点数。我们此次路过这里，得罪了大哥，还望大哥高抬贵手，放我们兄弟一马。哎，起来！这是干什么呀？这太外道了！来，请起。您真的肯放我们走？何止是放你们走啊！只要你们不嫌弃，尽管到这儿来玩啊！领头，送客。哎呦，谢谢大哥，谢谢大哥。哎，大哥，瞎子自己都承认是老千了，你这样做不是太便宜他们了吗？出来混，就是混油水，别大处不见小处见，一屁股坐掉3斤半。你去摸摸他们两个的底，这2个人我有用处。还有姓柴的那个老臭虫，也去给我查清楚。虽然我圈了他几项银石，可是他现在还有绸缎庄、铁匠铺、草绳厂。我听说他的小日子过得还不错呀。去查查他，看他到底还有多厚的底儿。是大哥，我马上去查，一准给你回话。麻烦你帮我跟护士长说一声吧。你要不要再等等啊？护士长已经在回来的路上了呢。对不起。哎呀，我的小宝贝走了，那我怎么办啊？你也该走了。看着我如此无助，你却还能笑得出，嘴角无所谓的轻浮。
这能怪我吗？我只是认识他要找的那个人，难道我说实话不对呀？说实话？呸！你要是肯早点说实话，肯空出床位，我们不知道能救活多少人。没病没痛赖着不走，你算什么东西你？还好意思说这话？哼！呸！哼！哎呀，真是自找麻烦，在这有吃有喝多好呀！哎，真是好心没好报。呸！干什么？想打劫啊？啊？你是？啊？强生啊！我的好兄弟，你等着，我去叫人。哎，救人了！快来救人呐！怎么了？哎，护士，他就是刚才那护士要找的那个人，快救救他！啊！心酸会让人领悟，原来是你的温柔最惨。天使姑娘，天使姑娘，悲欢终将化尘土，天使姑娘，今生蹉跎似迷雾，来世深渊梦醒已荒这些都断气2、3天了，把他们抬走。原来是你的温柔最残酷，悲欢终将化尘土，今生蹉跎似迷雾，来世深渊梦醒已荒芜。师傅，能不能快一点啊？好嘞，大小姐，你就放心吧，我叫护士救他啊。哎呀，糟了，回来晚了！哎，停车，停车！哎，停车！哎，停车！哎，这里面有活的，你们怎么回事？死马当活马医，活人当死人买！哎，哎，快！于先生，于先生，店员，你兄弟，店员，于先生，先生，先生，店员，先生，兄弟，店员，是店员啊，是店员，先生，先生，兄弟没事吧？没事吧？你快醒醒，兄弟，你快醒醒啊！醒醒啊，兄弟！这些首饰都是用来换特效药的。如果钱不够的话，我打电话回去给我爹，让他把钱给我寄过来。我求求你救救他！我求求你！我求求你！我求求你！不是我不救他，是我特效药只剩2瓶了，我得预防万一有高级长官送进来呀。哎，医生，小兵的命久不是命啊！哎，要是让报社知道的话，这个……你威胁我啊？不，我哪敢啊！要不我也给你跪下！哎呀，求求你，求求你，救救他吧！好了，都别跪了，我就泼你一次。啊，好了。香莹啊，我给你扯了块绸子料子，做件衣服，想做什么样子，你自己看着办啊。
另外还买了几瓶洗发膏。我衣服够穿，钱挣来不容易，就不要浪费了。哎，现在的曲德胜可不是过去了，我能赚钱了，以后我得让你过好日子。嘿嘿，我不图这个，